澳洲著名的野生鱼油一般是什么形式？哈，市场上鱼油大概有四种啊，一种呢就是鱼，它把鱼油给提炼出来了，是吧？它就是鱼油啊，它也没有去采取就是浓缩呀，或者是提取啊等等的方法，因为它是野生嘛，野生就是所谓的深海，野生的概念就想告诉你它没有污染。那么有没有污染呢？那个这个做出来的鱼油还要经过第三方检测，你才知道有没有污染啊。因为呢，这个鱼啊，它主要是有这个重金属，像这个汞啊、铅呐、啊。如果是工厂里养的，那这里面还有存在一个用的什么饲料的问题啊，就不干净了。所以它野生的告诉你是它野生的啊。第二个可能告诉你它是纯粹的鱼油，它没有经过。加工提取，也就是说没有在这个过程中产生其他的问题，是吧？比较天然，这是一种可能。那么还有一种鱼油，就是我们讲过是乙基化的啊。乙基化呢，因为它要把它，这个鱼油提纯呐、浓缩呀，它需要乙基化。那天然的鱼油呢，它都是甘油三酯型的，是吧？啊，所以呢，乙基化以后呢，它肯定就在吸收方面啊，就跟天然的甘油三酯型就不太一样了。所以，有的人呢就很费劲的把它再转化成甘油三酯型，这就是第三类的。转换成甘油三酯型呢，就我们上次的节目里面专门讲过，是吧？它就是便于吸收啊什么的，但它显然就比较昂贵一些，这是第三种。我们讲过，一个是天然的鱼油，是吧？一个是经过加工提取的，然后还有一个加工提取后再返回来的，是吧？这三，还有一种呢，就是。它直接就从这个磷虾啊里面提取的，这一类的也是还有就是植物里面的就是从海藻里面提的海藻提的里面它只有 DHA，它没有 EPA。另外呢，这个海藻就是植物里面的这个叫 Omega 3啊，它身体里面对它的转化和利用比较低啊，所以呢，就是效果不是很好。